雄，英雄無不衝動。誰阻擋？凌辱我怎去遵從？堅持人的尊重。誰瑟縮中偷生我憤怒？我的命途。誰啞忍聲音不會泄露？內心一生似着刀。無妥協，世局搖盪，什麼東亞病漢？無妥協，眼在前望，歷史因我被震盪，寧於猛火中滅亡。我話俾你哋知，我哋中國人唔係東亞病夫。